有竹子那种的，所以是。然后环境教育的话，我好像有参加那种数字展老师的，就是地球公民基金会办的那种。然后上礼拜有去科馆，那个莫拉克风灾重建，就它有一个常设馆，去年才开的，就是因为其实科馆里面还蛮多东西可以学习，而且我家住在那里，所以不用钱，不用钱。对，小时候就在里面玩的那种。然后环境教育这一块，我其实还蛮想的是，就是没有，其实我是数学科的，但是还是可以跟环境教育有关。其实我觉得每一科都可以。像数学可以讲说算那个热测量，对，其实每一科都可以从事环境教育，只有像社会科或是地理科比较，自然科或地理科比较容易这样。但是除了环境教育，其他的像什么细节教育，其实我是蛮想要做这一块。你说那个计算的这个结合数学计算会计数学，就是算题然后对操场好算。只要在题目设计上，还是结合这些的话，对这些也觉察对不对？只是这个垃圾的累积量，垃圾累积量是可以用算的。比如说每天喝1瓶饮料，然后去算那个，就算是压缩过的那个塑胶瓶的那个，对，然后去看那个地球的地表可以容纳多少，或者是去计算一下大海。超长。对，可以，这很多棒的想法。好，谢谢。那我需要大家去思考一下，你们自己的专业领域，你要如何安排一个教学活动是跟环境教育有关的哦。那有3个事情，你今天可以先试，就是你希望学生在你这个安排的活动里面可以得到什么。第二个，这个教学资源你可以从什么地方拿到，包含你自己去获得哦，或者是自己从哪里去变出来就可以去思考一下。那第3个就是你要用什么方式去进行这次的课程，就是你觉得是你这个主题或你这个议题或你这个单元，你觉得怎么去上会比较 OK 一点？那这段讨论的时间可能给大家多一点大概我都抓5到10分钟。那你可以稍微你写完之后或者你想完之后，你就跟你右手边的那个人讲一次，好，以此类推。所以你们至少每个人都要跟1个人讲。好，至少都要跟1个人讲。好，那我不是强制规定，自由参加。好，那问题可以先看一下。那我就可以把那个我的 PPT 转到我刚才所放那个有关于议题的部分。所以大家都看完了，那我们就。其实我想用那个塑胶袋当做我要饮用的东西，因为他们每天早上都买早餐啊。买饮料啊，每一种饮料店都会有各式各样不同的袋子，对不对？所以我想要从塑胶袋这边开始，它就从塑胶袋的诞生，塑胶袋会发明出来，其实不是我们人类为了说，今天我需要一个很好用的东西，我要发明塑胶袋，然后大家去实验室里面疯狂做塑胶袋，它是一个意外之下的产品，然后大家在做实验的时候发现，这个东西好像不错以后可以很好用，就一不小心产生了这个塑胶袋，但是我们一用之下太好用了，就没有想到它的后果，就想哇，建立性这什么东西啊，太棒了，一定可以赚很多钱。那用的时候才发现，哇，来的容易，那要它再见拜拜很难，因为你要烧它会有毒，会有剧毒。那我们把它埋起来，它会被分解啊。那在海里面还有像水母一样，对不对？那该怎么办？所以塑胶袋这事情，就是我们现在每一个，不管是大人小孩，我们可以怎么做呢？然后就丢给让学生他们去讨论。然后对于塑胶袋这件事情可以怎么样？那比较简单，他们就会说，那环保袋啊，我不要拿袋子啊，或者是有的这个袋子可以回收。那我刚在网络上看到这个照片是好笑的，是后来有人想到那个环保袋可以这样使用，所以这个应该很红。然后穿起来，那我们在他们
学生他们回答完的时候，那些在国外他们是对于垃圾袋，既然你要用它的方便，使用者付费，所以说袋子是非用归随袋征收，像台北垃圾袋也是垃圾费归随袋征收，但是我们好像只有台北部这样才有，我们都还没有这么做。那数学呢这边把垃圾袋再把这块回收，里面有很多的几何的图形的人长方形，然后再选择三角形、三角形、三角形把它对折变直角三角形，都可以把它结合在一起。然后我们再来算数学，台湾呢是那个塑胶袋使用的塑胶袋王国，平均一个人会用2个。那我们全班有30个人的话，那是就会乘以30。那我们每个学期来学到200天，你再给它乘以200。那一个的厚度啊，大概是0.05公分，那就给它乘起来，这样会等于多少呢？哎呦，开始，那等于多少呢？那它们是会等于600公分是6公尺，6公尺多高啊？是快到2楼那么高了吧？我们这个班级哦，还不是我们全校，是我们这个班来学校你就制造这么多的塑胶袋垃圾，那何况是整个学校，何况是所有的国中或国小把它结合在一起。那我们用了这么多，那再说一些数字，那我们到底垃圾袋的回收率有多少呢？可以让学生去猜一下，多少，然后找的最靠近的上只有7%而已。我们制造这个这么好用，我们知道这么好用的东西，但是它却对环境有这么大的污染，但是我们却每天习以为常的，还是在袋子一直破坏这个环境，那回收率才7%。那是不是我们可以从明天开始，就购物袋就拿袋子啊，然后买饮料的时候就可以拿杯，就不用再用什么50来拿，然后再拿一个袋，从我们的生活上现在就可以开始。你就买完的时候都跟他说，除了都不用发票，不用印发票之外，就跟他说不用塑胶袋。对，从自己每天买早餐开始，然后就为地球来做一件事情，会这样子带你的课程。好，谢谢。还有带到行动的部分，OK。那其实我不知道你刚刚听到什么，或者是你听到什么是让你觉得很惊艳的那我希望你把那些东西记下来，然后以后你没点子的时候，你可以用同样的方式去跟一个你比较熟的老师，或者是你知道某个领域的老师那就跟他稍微谈一谈，你会得到一些新的点子。那我现在来讲一下，就是有关于我们一个环境教育者，他到底要具备什么能力就是也是给大家一个勉励啦，就是我们要怎么去让我们自己变成一个更好的环境教育的一个传递者长期以来，环境教育都被冠上就是开心玩，没有学科背景、没有学科知识的一个包袱但是其实环境教育它需要很雄厚的那个学科背景。好。首先，我不知道你是一个热爱生物，还是热爱环境，还是热爱人文的那总之，我们这边当中，你至少这3个里面，我的 freeze 还没解开。好，来，这3个东西，哪一个你最有感觉？你就可以先从那个部分着手跟生物有关的事情跟环境有关的事情，或者跟人文有关的事情，因为这3个刚好也是环境教育最常会跟我们大家来讨论的。好，那能力要怎么去培养，或者是能力应该要有哪些是你要去追求的首先，我非常强调，就是我们环境教育者必须要有一个非常强的亲环境的一个理念。什么叫亲环境？或者有的地方称为亲环境行为，或者是友善环境的行为，或者是友善环境的概念或想法。听我讲了这么多词，大家觉得那到底是什么东西就是假设你心中有个天平，这个天平的一端是你，另外一端是环境。那你的这个天平永远都是环境这边会稍微重一点的时候，就代表说你是一个有亲环境或者是友善环境导向的一个人。那你在教环境教育，你很难不以环境为中心或以环境为主。虽然说我前面讲到的哲学概念是我们要讲究平衡，但是当你在教的时候，你多多少少还是要把人类的部分的比重稍微减少一点。我在我心目当中比例大概是40%是人类，60%是环境因为实际在做的时候，人类那边终究还是会
跌得比较重 ，OK 啊，所以我们在教的时候多多少少要为那个我们这种人性啊上面的那种不平衡，要稍微先预留一点空间，所以要稍微要求自己一点。我是一个新环境者，我希望环境可以更好。然后，当然以环境为实质是就因人而异了啊。我自己本身是这样子啊。那当我在接下来就是要去有一个能力，就是就像我刚才要你们做的啊，你们有没有办法去执行或是规划一个环境教育的一个方案，或是一个教学的一个方式啊？你刚开始是模仿别人，哦，那你有没有办法去解读人家的东西，然后修正，然后再去一步去创新？我自己是我的步骤是这样，我刚开始写的教案或者是我的教学方都是模仿别人的，然后我就开始去想，他这个我可以怎么去改，怎么去变？就是好比说我们刚刚听完这个老师的分享之后，可能他的某些东西很合适于你的课程，可是有些东西可能不太合适。那你怎么去改？怎么去修正？你还是在模仿，但是你可以在模仿的过程当中找到最适合你自己的方式。其实环境教育的教学方式，它就是按照这个步骤，你就一定可以拿捏到，或是抓到你真的要教的东西，或是你很擅长教的东西。有一些是你平常的教学的经验，你觉得这个教学策略很好用，那你就可以把它直接拿到一个环境教育里面来用，是一样的。但是，好比说在我自己的教学里面，我很喜欢跟学生聊天。我的课很多都是属于聊天式的课，但是聊天不是漫无目的的聊，而是我就像一个节目主持人。不知道你们有没有看过《康熙来了》，或者知道这个节目？虽然说这个节目有很多争议，但是我只是在谈说谈话性的节目有时候可以看一下，是因为它可以给你一些上课的点子。其实我自己在上晋成老师的课的时候，我就觉得我在上《康熙来了》嘛，我今天是特别来宾。然后他是主持人，而且他其实在音调上跟康永还有点像。好的，那我自己在教学的时候，我其实有点这样的，我会在课堂上会走来走去，然后我会跟学生有点互动，会交谈。我跟他们说，那你觉得这样做会有什么问题呢？那如果不这样做又有什么问题呢？那你觉得你们这一组在讨论的时候，你们有一些想法，你觉得是比老师所刚刚提出来的是更好的？总之，不断的聊，但是是以你的核心去聊，然后我们自己要去拿捏说我们的核心在哪里。那当他们聊出去的时候，你要怎么把它抓回来？不过像这样属于对话性的课程，对话性的课程当然是在没有教学进度的压力之下之后可以进行。我有时候就聊太多了，就下一个我们要改课，我不知道你们会有这种想法。来，再来就是落实自我真能自我真能我们知道你们怎么解读对我自己来讲，就是如果我现在想要教什么东西，我对这个东西一定要很了解，或者是讲的是专业的知识背景要很了解。也就是说，我必须要去阅读一些东西，然后或者是我需要跟一些人进行讨教好，那再来就是你需要去审视一下。你有没有能力去审视一下，你这样的教学完之后，学生到底有没有得到你希望他们可以获得的能力？我通常是会教他们有个回家作业，这个回家作业可能是一段时间的，不是只是一次。我会让他们去做个生活记录，去看一下，这个生活记录每天只需要花5分钟时间，就打一些勾，然后看一整个学期下来他自己的改变是什么。让他自己去感受一下，自己去检视一下，其实就是一个学生自我的一个检核表。那个检核表里面内容其实就是一些他们生活当中可能跟环境教育有关的事情，比如说今天我没有做环保，今天我没有少用一点的电，那我为什么觉得我省到电？原因是什么？然后我比上次更进步了之类的好。再来是一些很笼统的概念，就是你要有责任感、使命感，然后教会企业热情。因为其实有时候教环境教育就是很容易被打枪，而且环境教育本身是一个不赚钱的事情。如果我们当中有人可以让环境教育变成一个可以赚钱的事情，那你的环境教育一定很成功。可是大部分目前在全世界跟台湾，环境教育都完全是要依赖补助比较多的，它甚至有的时候它是让人家不赚钱。比如说，现在有个企业要扣排备选，
我们抗议，我们去反对，他就只好多花钱去做那个废水处理问题啊。我们生活在高雄，每天呼吸这些空气，其实高雄的这些工业区，他们只需要在他们烟囱上多加一个设备，我们吸的空气就会好很多。可是他多加一个设备，他一年的成本都要多好几百万，甚至多好几千万。哦，那他的烟囱多几个人？可是虽然说我们总是让人家不赚钱，但是到底是大家思考一下钱这个东西是怎么来？钱这个东西是被我们人创造出来的一种东西，它本来是不在地球这个环境当中的。环境教育一直会回到一个核心，就是要去教大家，最后就是要所谓的师法自然。自然有的东西，这个地球本来有的东西，才是人类该去追求的东西。那有一些我们创造出来的东西，如果它跟整个地球或整个环境的运作是有点相违背的时候，我们就开始去考虑说，它是不是应该要去被改掉呢？啊，再就是环境教育永远缺乏的东西就是创意美感。我上过很多那种环境教育解说的那种阿伯啦，然后他们在讲那种这边怎样怎样的，然后可是后一大堆学生虽然说人在那里，可是心没有到。主要是我们不断在陈述一些事实，而且这些事实可能跟他们一点关系都没有，他们没有感觉啊。你要怎么让他们有感觉？是我今天不断的讲，从第一节、第二节到现在还在讲这个啊，因为我自己做这个也很多的困难，也很多的怎么说挫折。因为有时候我觉得这样学生很有感觉，就哇没感觉，那代表说我要下次还要调整。其实我到现在还在实验阶段，每一届的学生就像我们老师，我就用这个方法，有感觉，可是到下一届却没感觉了，就代表说他们不同的班级的经营跟不同的状态面，对这些事情的感受也是不太一样的。变成说老师的临场反应跟弹性空间，还有他的创意这些东西，必须要有很大的变化的尺度，让他可以在不同的学生身上，然后用不同的例子，用不同的方式。那这个部分是我今天没有办法给大家的，但是我是可以跟大家说，这是你可以去追求的东西。再有我要强调美感。大家知道去年是什么年吗？我们教育部每年都会有一个年子，某某年是什么毒品、反毒年、反校园暴力年。去年是什么年？教育美感年。我们开始要谈教育上的美感。什么叫美感？你什么时候会觉得一个东西美？那就叫美感。可是美感其实是很主观的东西，每个人对于美感的定义不太一样。那我们至少我们在做一些教学的材料的时候，我们能够吸引到学生，这时候跟美感有一些关系。你的美感跟学生的美感是否可以契合在一起？那比我大的人，麻烦去翻一翻学生他们看的一些书籍，跟特别是封面是怎么做的。下次没收学生小说的时候，顺便看一下那个封面长怎么样，或者是漫画里面的内容。就他们喜欢这种东西。那我们在设计我们的课程，或者是甚至我们 PPT 的时候，那种去吸引他们注意，那我们就需要多加一些元素。然后我自己在设计我的这些教学材料的时候，我整体上我就是说，就是以简洁、清楚，然后学生有共鸣为主要的这个我设计的一个主要出发点。好，那要培养的能力很多啦，像如果以我自己角度来说，这些是我做过的事情啊。我熟悉生态学跟自然保育的原则，然后我了解各式各样都市的可能会有的问题。然后我也知道各式的污染的问题要怎么去解决，然后我很关注国土啦、资源啊、粮食啊、经济等相关的议题，因为这些都是我很好的材料。然后我也很刻意去了解人群跟环境跟生物之间要怎么去互动，然后我必须具备一定程度去认识我的地球，也就是地球科学的知识啊。同时我也需要去了解我们的社会组成跟社会组织是怎么运作的，因为环境的议题永远都会跟人扯上关系。没有人就没有环境议题因为有人所以才有环境议题，所以社会是怎么运作的教环境议题或教环境教育的人一定要了解。
再来就是你的沟通方式不能很单一化，你的跟学生互动的方式也不能只是一种、两种，至少要很多种，技巧要自己去慢慢去累积啊，然后尽可能去增进自己的美感。我的美感其实是，我本身是美术班，啊，但是不代表美术班人有美感，美术班只是就会画画，然后上课稍微乖一点，要不然就是很吵，要不然就是很乖这样。那我的美感是什么时候开始启发的？是大概念大学的时候，上了几堂教授的课之后，发现他们的课里面所使用的材料，会让我们很有感觉。哦，那我也想要这样子，那我要去增加自己的美感。然后接下来我认识我老婆，我老婆是做平面设计的，所以她就会有很多的刺激给我。那我知道你去增加自己美感的途径是什么，但是你可以去找一两个。那但是有时候美感可能会背叛你自己，因为你的对象可能是跟你的美感完全是不同层次的，那你可能需要去思考一下，你要怎么去让自己用不同的面貌去面对你的学生。毕竟我们是在讲环境教育的时候，大家都在讲推销，在传递跟推销理念，甚至一些行动的方式。所以你的重点是要把东西交出去，人家可以接受。好，最后就是一个整合性的环境教育哲学观这很难做到。平衡共存，既能平衡又能共存。就像我们刚刚有人提出来的，老鼠问题这么严重，那就不可能共存啊，所以你要去追求平衡。那老鼠要杀几只才够嘞，就很难去算，这是数学问题，可以交给数学老师。其实就是去算这个环境当中，当老鼠超过多少量的时候会造成危险的时候，就代表什么的极限值是在那边。只是你要了解这个数值，你就需要有数学的概念，要有生态学的概念，要有生物的概念。好，所以不要再认为环境教育是没有专业能力，环境教育其实是一个非常复杂的一个科学。它永远都是横跨多个领域，然后同时要面对多个领域的问题的投射。那我们最近我的老师就我指导教授在发的这个东西叫做趣味游戏跟学科知识3合1。那这其实也是每个老师都可以尝试去做，如何把有趣味的议题、有趣味的知识，然后再混合着游戏，然后把你自己的学科知识3种混合在一起。那有一些方式像是桌游或者是团康游戏，以可以在班上进行的为主。所以事先当然是需要准备一些材料，像我们就有去做大富翁或者是一些纸牌游戏，然后那个是直接可以在班上玩的。然后在进行之前，你可以先在几个班级去尝试看看老师去做一下修正。不过它当然是需要一些物力跟财力的成本。所以如果你自己觉得说你自己不想要弄这么大一点教材跟教学的话，那也可以跟几个老师合作，然后你们一起去使用这份。像我就是跟几个学长，然后加上几个老师，我们使用的一个叫做2个一个叫做饮食文化大富翁，就是跟学生讨论有关于饮食的概念的环境教育的一个教具。那它可以玩2节课。那这2节课里面呢，学生会有一些类似国王游戏的事件发生，就是他们要有一些行动的比如说他抽那张牌，那张牌可能内容跟环境教育一点关系都没有，只是单纯是趣味。有的只是很知识性的，就是他必须要解决或者他必须要有一些学科背景，他才有办法去解决这个答案，要不然他的分数就会拱手让给另外一组。OK。所以这些都是大家可以去尝试去利用的环境教育的教材方式，这个教育方式。好，我时间已经到了，可是我觉得我要跟大家讲一下这个 GRASPS， 请问有听过这个举手？有听过 UBD 的举手？有听过重理解的教育？好 ，OK， 有些人听过。那它其实是一个我们在写教案的时候的一个
那我自己其实我接触这东西也没很久，可是自从我接触之后，我就不断在写，因为我们研究室的计划不断，然后我就写了很多看似很了不起的教案，有的教案能不能真的执行，我自己也不知道。但是我在写的过程当中，我发现这个东西这几个东西，当你在设计一个课程或者是在安排一个课程之前，你如果按照这个过程去写的话，跟去演练的话，会很帮助你在实际进行课程的时候。所以我决定在今天跟大家谈这个东西啊，这个有中文专书有目前已经出到第4本了 ，OK。那有很实务性的，也有很理念性的，那你可以去买来看。那英文名称是 UBD 就是 Understanding by Design。那它里面这个 GRASPS 其实只是它众多的你在编写教案其中的一种而已。那它一开始就设定一个清楚的目标。那这目标呢，主要就是谈说你这个课程里面你到底要学生要获得什么能力是重点。再来就是你要做一个角色安排。角色安排有几种，一个就是教学者本人要做哪些事情。你在上课之前先写好我要，比如说过了几分钟之后我要先讲这个，然后我再讲这个。万一学生的反应是这样的时候，我再做这样的动作，就是我事先在心里面推演好。当然，如果你是一个已经很熟练的教学者，你当然可以不用这样做。我是指向我这样的一个，特别是这个议题是你第一次教的时候，你可能需要这样。好，这是你的对象你打算如何和你这些学生互动？你要就有先 A 计划、B 计划、C 计划，甚至还有备案 B1、B2、B3，然后你稍微需要去预想一下，他如果他们反应是这样的时候，那我可以讲什么？我不知道你们刚刚在想课程的时候有没有想到这些东西。不过大部分时候实际状况跟我们想大概落差大概是差50%所以弹性空间那我觉得这里面也很特别，就是你要设定一个情境故事。我们在教所有东西的时候，我也还在练习，就是我们要怎么去设定一个故事出来。好，比如说我今天要讲氢能，大家知道什么是氢能吗？氢气的能。氢能是可能是未来可以带给我们人类很大好处的一个干净的能源因为它可能只需要用水就可以产生很多能源。那假设我今天想要讲一个有关于氢能汽车的一个教学过程，那我们就说，我们今天老师是一家汽车公司的 CEO， 你们是我这堂课的这些你们是底盘组，你们是引擎组，你们今天要帮我设计一台很棒的氢能汽车。那我们来思考一下，在了解氢能汽车之前，我知道你们这些设计师跟你们这些工程师第一次接触到氢能车，所以我们需要先来了解一下氢能汽车到底是什么，还有它是什么好处，为什么我这么想要去发展它。也就是说，在这堂课里面，你的角色已经不再是老师了，你变成是一间企业公司的老板，然后你的学生，他们是你的员工，那你们共同要去干嘛？探讨一个问题，这是我所说的情境故事，当然它也是可以给一些引导语去帮助人进入状况就可以了，就看你怎么去使用，那它当中有一个很重要的东西，是你一定要让学生在整个活动当中，他们是有一些实务操作的。实务操作不一定是真的做一台车出来他可能可以画一个设计图，或是我很喜欢用心智图上课，就是画一个概念心智图也可以 ，OK。总之，这个课程里面一定要有产出，学习单也可以，心得报告也可以。也就是说，我们必须要了解一下学生在这堂课程里面他到底收获多少。那你下次上课的时候，你要怎么去做调整？其实实作的这些评量，并不是要来打学生分数，而是去改善我们课程的。好，那整个课程你当然要有一个标准那标准当然分成2个部分，一个就是学生的标准，就学生他们的评量他们的实作表现或者他们的一些口头的表现，他们需要至少达到哪些目标？有达到，你这堂课就 OK； 没达到，你就有下次再继续加油。那再来就是你自己教师有个教学检核表这种检核表很好做不要觉得很困难，就是你每次上完课之后，你就觉得说你这堂课有什么事情没做到，你就把它记录下来下次你再看你这件事情有没有做到，就能够。
再下次还是要继续做检核，直到我自己就觉得说大概2、3次以上，同一个课程至少检核2、3次以上，而且至少教过2、3个以上不同的班级，因为你就会碰到不同的状况。好，那当然这已经没有时间了，那我可以给大家看一下，就是我之前写的一个叫我的单元名称是这个台湾的粮食供应未来趋势。然后我在什么课上呢？我在我的生物课来上。那这个课程里面我用到哪些东西啊？我用到粮食的供应啊、人物式课程啊、永续的原则啊、生态农法、都市菜园，巴拉巴拉这些东西。然后预计要使用多少时间来上？可能连续实施7周。当然7周不可能每堂课都上，代表因为我已经强调这是一个融入式的课程，所以每次上可能只讲一点点。好，那一开始一个先目标的设定我这是按照 UBD 的打法就是Standing by Design 这个教材的编写方式。那一开始先设定好标准，然后我们期望学生可以获得哪些的理解就是比如说我举个例子，他可以知道说当季在地的粮食会比进口的粮食更符合永续原则吗？或者是说都市菜园可以解决大部分居民对于蔬果需求带来额外的收益吗？比如说我事先先列好这些东西，其实就是我上课想要讲。那我会先列好一些问题，但这些问题跟我前面要教的这些理解目标是绝对是相关的，就是我不知道他理解什么就问什么问题。为什么一定要这样做？因为我们事先先列好问题，我们再直接再教，这个比较顺利一点。OK， 那当然因为 UBD 本身它需要练习，所以可能它是另外一个研习可以上的，或者是大家曾经有上过。总之，我今天要跟大家分享大致上就是这些。那我不知道最后有没有一些问题要提出的，如果没有的话，我们今天的练习可能就到这边告一段落。那有问题欢迎大家就是会后来讨论。好，谢谢。